小西刚刚说他都以为你没剪头发。那你没剪吧？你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你的头发。对，快剪。不仔细看还没发现哈。对啊，我看到后面，我看到后面好像没有啊。剪到中间的话，嗯，是这样子的。还留了一点尾巴吗？打碎了很多。肯定嘛，你白花钱啊！把那个多的头发都被剪走了，但是他前面没修好。有俩走自己剪的。他一去，他就看到这个车了，他还把玩具搬出来了，奶奶买的哟。这个新玩意他觉得很好奇了哈、哦，看看一下你能玩多久啊，爸爸，爸爸，好不好玩？他想推着走嘞，跟你推一样的嘞。来，九块钱一双。九块钱一双啊，还可以啊。来。啊，好不好玩？这个腿，推一下它。这个、腿收拢的，那不对呀，不对。它这个还有刹车的嘞，小白，你看到没有？哎，老爸，今天还抽水吗？也抽水呀。一天抽几次啊？也抽了八次。看一下，爸爸在看。哎呦，我个呆嘛！哇！这里真的已经凹下去了哈，比较严重哎。小西，帮我消一下毒，贴个创可贴。怎么回事啊，小白你？这里撞破了。你不是帮爸爸去搞那个浇水吗？哎呀，本来是想去帮忙洒水的。真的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家伙，你看结果还自己搞出工伤了。哎呀，这是帮了倒忙了哈。好了，开始了，帮我搞一下。真的是太急了，你知道吧？当时的话不知道，第一次上楼，不知道那里有个木头。你低着头，低不上来了。哇，有点大洞了，有一点痛。这里没拔。啊，那个不要拔掉了，我知道拔不掉，那个是长在那里的。没有，我知道，我帮你拔开一点，那个药水，真的是还蛮严重的，那么大个口子。你下次小心一点，知道吗？刚刚那个木头上面有那个水泥，你知道吗？贴个疤了，小白。不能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可以了，去吃东西。现在是因公负伤还是什么形容？一个伤疤了，你看。好，没事，是一点皮外伤了，没事的哈。好了，快点去吃饭吧。爸爸不干了。好，对，哎，哎呀，姐姐姐，还没有吃吗？我们家也吃了。那个。啊，你来呀，老爸。哎呀，门没上啊。那个。上来就是撞到这根木棍了。害得我额头上面都撞了一个洞啊！老爸每天都要浇两到三次水，因为我们这个混凝土刚刚打嘛，太阳光太晒了，容易晒坏。